好的，环境大变，看云顶明灯。作为 S7 赛季的倒数第二个版本了，12.15 很好的呈现了赛季末应有的生态。四费和五费阵容成为环境的主导，决赛圈基本都是龙神大战。低费的赌狗阵容呢，能玩的也有，但强度高的不多，而且基本都需要很。下面正式开始，欢迎收看12.15云顶明灯。首先 T1 阵容第一套驯龙敖星，赛季初的最强阵容，到了赛季末呢，兜兜转转又回来了。数据上来看，敖星八人口成型就有 22.6 吃鸡率，60的十分率。这版本敖星重新崛起主要有两个原因，一是敖星本身一星的伤害加强了，只要你八级能递出一条龙就基本可以轻松上九。另一个是版本趋向于平衡，超模阵容都削得七七八八了，那么敖星作为输出能力最强的是废卡，成型强度最高也是理所当然的。阵容主要的缺点还和上版本一样啊，由于传统法师过度法的削弱，现在玩敖星一般不会选择瑞兹配法师打工了，尤其塞拉斯啊已经被削烂了，完全搂不住。所以目前高分局玩敖星，主流理解是优先考虑用金克斯或者凤凰带敖星的装备，配三驯龙混搭过渡，大概就是这样了。但这样的过渡呢，对于前期嫖卡质量要求很高，毕竟玩敖星八级前都是不太能递的，所以推荐大家尽量在开局两星卡多且能连胜，或者有升级到纷乱头脑之类的经济骇客斯时再优先考虑。敖星95还是当前版本 T1 第一顺位。第二套驯龙赛分，包含传统驯龙赛分和变种赛分飞机啊。这版本另两条八费输出龙十奥玉和叠加都被砍，所以赛分的强度也重新回归到了八费龙最强。传统驯龙赛分八人口成型 20.6 的吃鸡率，62.5 的吃分率，变种赛分飞机呢八人口13.4的吃鸡率，57的吃分率，很明显传统赛分这版本更强。另外还有一套格斗赛分，那这个胜率呢就会更低一点，原因主要是 12.15 飞机削了，加上游戏环境也有变化，更偏向于后期，所以传统驯龙赛分更契合版本。另外因为这版本三驯龙伤害加强很多，所以如果你开局养蛙养得很早，四阶段甚至三阶段就三星了，中期就可以考虑直接挂三驯龙，用诺姆西当副 C 配合赛分补伤害，强度也是有的。推荐大家开局胡驯龙且 AD 装备偏多时考虑玩这一套。第三套精灵龙，这版本成型的九精灵啊有 26.6 的吃鸡率，60.5 的吃分率，虽然数据上看相比于上版本提升不多，但因为大宝石和大亨凯这两件弱势精灵装备在版本内都有加强，精灵的过渡期强度又提升了很多。就算是王者局高分段手里有精灵龙的情况下，开局有精灵爪也都是必拿的，前期钱多战力又强，中期只要艾达斯来得早节奏不断倒，即使之后补不出九精灵，靠前面滚的经济需求用七精灵搭五费也很大概率可以前二，后期如果实在打不过敖星赛分这两个正统 T1 前二顺位的阵，也有机会利用精灵的高额经济追个三星五费出来完成翻盘，推荐大家开局有三精灵或者海克斯有精灵爪就可以考虑玩。第四套乌鸦，八人口成型15的吃鸡率，52.1的十分率。上个版本其实我们就把乌鸦排在 T1 了，那么在 12.15 版本呢，它依然是一个天胡非常强势的阵，前期只要乌鸦来得早配合羊刀电刀等装备很容易打出连胜，如果海克斯也契合，那么靠两星乌鸦就可以很轻松上八甚至上九找龙女，靠龙女来补充阵容后期的强度。但是阵容也是有明显的缺点的，一是在于比较吃环境，乌鸦很怕大漏枪牌，当时法师版本啊，乌鸦就一度被我们排到了 T1.5 到 T2， 而现在呢，比如金龙炮里的艾达斯，乌鸦要是没三或者装备不好的话，那就要刮一年，所以看环境决定玩不玩乌鸦很重要。二是在于后期强度完全要靠龙女，龙女真的太重要了，没有龙女的话只能玩六神龙乌鸦，虽然强度也还可以，但是吃鸡是非常困难的。所以玩乌鸦你很容易遇到一种情况，就是前期很顺，但是四阶段之后呢，你谁都打不过，乌鸦又三不了，然后龙女也不来，就只能尬住了，最后连败退场，分都吃不到。但我们感知乌鸦最终能够成型的话强度很高，所以推荐大家只在开局就天虎乌鸦且装备合适的时候再考虑玩这套。第五套幻境叠加，八人口成型 13.8 吃鸡率，53.7吃分率，这版本叠加的技能伤害小削弱，强度相比于上版本也有一定下滑，但整体影响不算特别的大，因为叠加的后期也属于半九五阵，亚索巴德人马这些高费卡的质量也都很重要，光靠一个神装叠加是不够的，补出整体质量才能吃鸡。然后上个版本火过一段时间的冒险叠加可以作为叠加阵容的过渡，但后期想要吃鸡的话还是得搭配高费卡。作为赛季唯一的四八费法系阵容，叠加不管从过渡还是体系组成来说都是独树一帜的，后期实在打不过了，你甚至可以看情况转成敖星九再提一次上线，整体来说呢是这版本无驯龙加 AP 装备开局时最稳定的运营阵容选择。第六套万豪，八人口成型 13.5 吃鸡率，49的吃分率，万豪在 12.15 版本有一个技能攻击力加成的小学动，对于阵容强度影响有但不是很大，
因为万豪阵容核心在于三星的时间点以及海克斯是否天火。对于万豪来说，最好的海克斯组合是三金，想要吃鸡的话呢，焦灼或者博兰大怒必须要有一个。靠三星万豪的中期强势过渡到后期，然后和乌鸦一样找两星龙女补充上限。阵容的最大问题就在于单地一张万豪三星比较难，四级地干硬冲不出三就死了，地干出三也很难上八上九找到龙女。所以现在高分局主流的万豪玩法是三阶段在五级慢地，同时吃三精灵补经济，大概这样上就行。这样卡利系地出三星万豪以后，还有钱能够迅速的拉七地出六怒一锁血，再配合海克斯锁血连胜，才有机会见到龙女。而两星龙女呢，则是你吃鸡的保障。所以只推荐大家在开局万豪数量足够的多且装备合适时才考虑玩。明灯视频制作会议需要大量的素材和数据收集，我们在努力做到每个版本一期。如果对您玩云顶有所帮助，请给 APP 一个关注吧，这对我们是最大的支持了。接下来 T1.5 阵容第一套沃利贝尔。目前沃利贝尔是有神龙转就玩神龙熊，没有就玩重气熊，玩法还是七地三星，神龙熊八人口成型 9.23 吃鸡率 44.4 的吃分率，重气熊呢 11.4 的吃鸡率 47.9 的吃分率。虽然数据上重气熊看着更高，但我们自己打下来感知呢，目前版本神龙熊更强，但这两个数据看起来都一般啊。不过狗熊在国服高分段和龙神杯赛中都还是有亮眼的发挥的，原因是狗熊的阵容节奏很紧凑，只要你装备和海克斯好，中期开出三半神和两星熊就可以锁很久的血，后期再依靠连胜的经济追三以及拉人口开高神龙或者高重骑来补充后期的强度。玩好狗熊很重要的一个点就是要掌握好前期的节奏，因为熊对装备的要求是很苛刻的，这一点其实适合连败玩。但阵容想要成型呢，又高需一张奥恩，要第四费卡就至少得要七级起，而这个版本大家知道的呀，连败到七级的话呢，老八风险很大，所以一般只有两种前置条件我们会去玩狗熊：一、开局有神龙转或者重骑转，连败到七级以后启动有奥恩必能锁血；二、开局直接爆一张熊，正好手里有一把羊刀之类的成装，这样没有卖血抢装备的需求，正常拉人口连胜玩也可以。第二套御龙。八人口成型 11.2 的吃鸡率 57.2 的吃分率，御龙上个版本是被我们排在 T1 比较靠前的顺位的，那设计师呢果然也是很及时的做了一个削弱，这版本六御龙和十二御单卡都削，对于御龙的阵容强度影响是比较明显的。现在有御龙转开九御龙的强度还可以，但没转职的常规六御龙啊就很弱了，质量拉满的情况下也就吃个烂分。不过因为克制御龙的飞机这版本同步削弱了，另一个天敌刀侠也没有特别的崛起，所以在环境合适时能开九御的御龙还是有竞争力的，靠两星十二御快速度过中期打出压制，后期再找亚索等五费卡提升上限是有吃鸡机会的。推荐大家开局海克斯合适或者直接鬼书冰鸟三御龙体系过渡时优先考虑玩这一套。第三套飞机。八人口成型 11.2 吃鸡率 48.2 的吃分率，飞机在 12.15 版本被砍了技能伤害，同时挨刀的还有最适合飞机阵容的海克斯并肩作战。本来飞机后期就缺伤害啊，想要吃鸡呢就得靠拉九补五费卡的质量，削弱之后后期的强度就更加偏向烂分了，但炮手前期过度强的优势还是在的，所以如果你要玩飞机就得从前期开始打连胜保血。一般来说我们会把精灵飞机作为驯龙赛分的备选，开局养蛙且 AD 装备多时先过度走着，后续飞机以及艾达斯来得早或者后续海克斯刷炮转器械专家之类的时候就定阵容玩飞机。第四套索尔。八人口成型 16.4 的吃鸡率 54.7 的吃分率，最终的成型强度还可以啊，但实际上索尔的成型难度要比敖星还高，因为敖星只要一星就可以上九，索尔削弱之后呢一星是没有足够的战斗力的，而且现在索尔有个 bug， 不过明灯发出去的时候这个 bug 应该已经修复了，虽然你还是可以通过卖一波血或者靠五阶段野怪回合上九星界刷一波装备，但问题是分段越高节奏越快，往往你根本没有上九星界的机会，前期也不会刻意去留那些低费牌的星界，整体来说索尔还是属于敖星的下位代替品，中期递不到敖星来索尔的话可以先用一下，或者运气好直接两星那也可以玩到底，上九补出其他高费卡的质量同样有一定的概率吃鸡。第五套维鲁斯。八人口成型 10.8 的吃鸡率 54.6 的吃分率，维鲁斯这版本的强度变化不是很大，还是在 T1.5 偏后的顺位，星界追三呢成型快的优势能让维鲁斯很容易吃到烂粉，但上限相对来说就比较低了，吃鸡是很难很难的，所以阿北现在玩维鲁斯喜欢和侠混搭形成伪侠双 C 的阵，但这个对于装备的要求很高啊，需要大量的输出和漏装，所以我一般会在装备特别多的时候才考虑玩这一套。然后正统维鲁斯呢推荐大家作为攻速开局的备选阵容，小兵抱的钱多走连败能迅速递出三星锁血，或者开局天虎维鲁斯装备时再考虑玩。第六套刀侠。八人口成型 9.6 吃鸡率 53 吃分率，
这版本侠有一个小加强啊，再加上之前对男刀的回调呢，刀侠勉强也算回归了。但因为之前削了太多次，短暂的加强不能让他回到巅峰。现在后期即使全两星质量拉满的刀侠，也大概率是第二第三，吃鸡是很难的。除非你追出三星侠，或者拉九找个两星神装龙女或者亚索之类的。所以结合胜率和实战感知，我们排在了 T1.5 的最末首位。推荐大家作为常规 AD 装备过渡的备选，海克斯特别好，或者侠男刀来的特别早的时候再考虑。以上就是所有 T1 和 T1.5 阵容了，剩下还有一些 T2 阵容，比如莉莉亚、幽影蜘蛛、永恩、小炮、冒险、纯氧蛙，这些阵容呢都属于能玩，但要么强度一般，要么极难成型，要么偏向娱乐，反正就是非常难吃鸡。上分角度来说，是不推荐大家优先奔着 T2 阵容玩的，实在没办法或者特别天胡的时候才考虑玩一把。好的，以上就是 12.15 明灯的全部内容了，讲的不好仅供参考，下期见。